各位好，欢迎收看安颐爸爸说。今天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环境和之前是不一样的，我现在在上海，然后是在酒店的房间里面，外面是上海的夜色。今天这期节目向大家分享一个开箱，是因为我刚收到了一份礼物，来自于韦摩达的 M200 的耳机，然后我们来开一下箱。这是一个专业的监听级别的耳机啊，是一个盒子，然后里面能够看到一个耳机包，然后说明书和保修卡都在里面。这个耳机包打开就是韦摩达的这个耳机。耳机盒，那么这是可以收缩成这个形状，然后把它打开。可以无线使用，也可以有线使用。然后，其实让大家要看的是这里。是有安颐爸爸音乐会 logo 的定制耳机。全世界只有一副，唯一的。那么接下来的一段时间，我将会带着这个耳机继续我的演奏和音乐创作，韦摩达 M200 安颐爸爸音乐会定制耳机。好，感谢各位收看，我们明天一早我就要飞长沙了。我们和上海的很多电吹管用户，我们的老朋友新朋友们刚见完面，那么明天我们会到长沙去和更多的朋友进行交流。好，大家长沙见。